刘启，我们认识已经快3年了，你是唯一一个除了我爸妈之外没有嫌弃我丑的人，我一直都很珍惜你，你对我的好我都历历在目，每次当我肚子疼的时候，你就会第一时间给我买来药，天气冷了你会给我拿来衣服，给我暖床，每天早上给我准备好早餐。可是我太爱慕虚荣了，我跑去整容，甚至做了很多很过分的事情让你没办法接受。我知道我错了，能原谅我吗？你知道我从小都被别人瞧不起，同学们都是欺负我，没有人理我，只有你。刘启，你回来吧。从小我就特别羡慕那些长得漂亮的女孩，我也希望我跟她们一样能够证明我自己。希望你不要离开我。你不喜欢我这份工作，我可以把工作辞了，因为在我心里面你最重要。你回来好吗，刘启？小倩，我一直都是那么的爱着你，但是你整容以后的那些改变我真的很难以接受。我知道我错了，但是我对你的爱从来没有变过。我只是不希望你那样盲目的去伤害自己，你知道吗？你知道每天你喝完酒以后回家吐得乱七八糟，我看到你真的很痛苦，我的心很痛。我知道你还是我之前认识的那个小倩，还是那么的善良。我会用我自己的努力去好好的爱你。我只是希望你以后整容先整心，爱情先爱人。如果你真的有一个人完全不在乎你的容貌的美丑而愿意跟你在一起的话，我说你不选择这种人你还选择什么呢？你说呢？好吧，好好的拽着你的宝往回走吧。